一坨要进场，跑跑跑来台中，结果呢超烂的，然后他很生气。我要结婚了，祝我们早日早生贵子。宝宝手机上是凌晨钥匙，你看到哪里？好冷哦！你又来了，在路边钻木取火，相依为命。你要玩那个吗？哪一个？那个高高的。对的。好冷！啊，这个水是怎样？没人接。Oh my god！ 你又没人接了。喝个真奶也要发疯吗？我连喝个真奶也要发疯。那你为什么刚要笑？什么东西？各位。你心中的王美其实是这样的一面。